后我们后来把这台空调的蒸发剂换掉。刚才呢，把制冷剂已经收过了，现在我们就开始拆。
可能就完了。我吃饭，吃啥去了？我饭没，我一天没吃饭了。旁边就咱这儿来是吧？好。这台机呢，厂家发过来的蒸发器配的是6个12的管，它原先配的管呢是6个的10的了，现在这个铜管接头呢现在对不上，没办法了，我们现在重新做一个。把原先10个的管，然后裁掉一节，现在加上一个转换头。半个多小时了，现在出风口了，也没有以前的那个冷凝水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拍。